离职员工雇骇客佣兵，血洗东家。大名鼎鼎的国际骇客组织匿名者，花钱就请得动吗？台中一家上市公司去年九月遭数名匿名者的骇客入侵，要求资讯部门许姓员工需在开会时承认无能废物，否则将血洗公司，文中挑明是拿钱办事。公司以为是恶作剧太原防堵，但年底时人事系统又遭入侵，警方追查发现离职员工苏奇瑞曾和许姓员工起争执涉重嫌，前天将他逮捕，他坦承为诈领2000元加班费，侵入公司系统篡改出勤资料，但他坚称为花钱委托匿名者发动网络攻击。经营犯可能是他们公司员工之间个人的纠纷所引发造成的，他的留言是意图学习他们该公司，或者说欢迎说各电信电脑软体公司来前来应战这样。警方怀疑他花钱找匿名者进行网络攻击，侦讯后依妨害电脑使用等罪将他送办。不过资安专家强调，匿名者不会为钱发动网络攻击，自称收费提供骇客服务的一定是冒牌货。动新闻综合报道。